春节档第一部电影《飙人》，我刚从影院出来，毫不夸张地说，这绝对是一部非常好看的武侠片，全程硬核打戏，从头打到尾，妥妥的一脉东方武侠美学。作为一名90后，2小时看得热血沸腾，熟悉的武侠感终于回来了。看完电影，我才意识到吴京当时说出这句话的深意。也许这是一部最后的武林圣衣。从小吃着武侠西康长大的你，有多久没看过一部酣畅淋漓的武侠片了？曾几何时，武侠片是中国电影的代名词，几代人的美好回忆。在武侠兴起的年代，可以说每个人的心中都有一个英雄梦。从武德兼备、扶弱抑强的黄飞鸿，到反抗外敌、自强不息的霍元甲，还有不畏强权、风骨俊俏的一代宗师叶问，他们的侠不仅仅体现在武术上，更是民族气节的真实投影。可随着时代的发展，武侠片似乎已走向落幕。说出来你可能不信，曾经万人空巷的黄飞鸿已经距今30多年，心怀天下而放弃刺秦的英雄已经过去24年。一个人的痛苦与天下人比，便不再是痛苦。就连快意恩仇的龙门飞甲也已距今13年。寒江孤影，江湖故人，相逢何必曾相识。不知不觉间，武侠正在以看不见的方式慢慢淡出观众的视角，像极了投名状中的那句台词：我这一生如履薄冰，你说我能走到对岸吗？可就在我们以为武侠要消失的时候，标人里的这样一群人因为武侠梦而聚集到一起，是要打造一场别开生面的武林盛宴。该片的导演是天下第一武指袁和平，由吴京和谢霆锋领衔主演，功夫皇帝李连杰亲情加盟，更有老牌明星梁家辉、张晋、魏英红等。毫不夸张地说，导演把4代能打的功夫明星全都聚齐了。看完之后我还是很感慨，60岁的李连杰，50岁的吴京，40岁的谢霆锋，这么多年过去了，最能打的还是这帮人。电影里有6场打戏，但吴京、李连杰、张晋的那场打戏让我印象最深刻，精彩程度放眼整个武侠圈都能位列前茅。你们看过之后一定会赞同我的观点。我看完之后还在想，标人漫画有那么多章节，一部电影怎么放得下？但看完我发现改编得非常友好。电影的故事其实不复杂，隋朝末期诞生了一种名为标人的职业，而刀马就是一位顶级标人。他接到一个十分危险的任务，护送神秘人知世郎回长安。知世郎乃是天字1号逃犯，重金悬赏10万钱，只因他身上藏了一个惊天秘密。消息一经传出，便引来了各方势力的抢标和追杀，其中最大的敌人就是谛听。刀马与谛听本是同门兄弟，却因为宿命恩怨成为死敌。刀马，别来无恙！在各方势力的围堵下，护标路上刀光剑影，凶险异常。刀一旦出鞘，必然是一场天翻地覆。可仅凭刀马一人根本不可能完成护标任务。机缘巧合下，刀马结识了树、阿玉雅、燕子娘等人，组成一个护标小队。小队里的每个人都身怀绝技，他们通力合作，屡次化险为夷。在这方尽是风沙的戈壁上，谁也不知道未来会如何，但他们选择一路向前。电影选在新疆沙漠实景拍摄，演员们真刀真枪，甚至提前1个月进组，苦练马术和射术，学习专业武术动作，在漫天的黄沙中翻滚，在荒凉的戈壁上奔腾，只为还原最纯正的武侠世界。看完我觉得标人的这份诚意真的能从电影里直观感受到，每一招都是真功夫，武侠片真的成了。在科技与特效高速发展的今天，纯粹的武侠片正在逐渐消失，但中国电影起源于武侠，标人就是武侠当初的样子。贯穿电影的6场打戏，从头打到尾，打满100分钟，拳风擦耳，剑气掠喉。还有吴京和谢霆锋的打戏，从大沙暴中的第一次对峙到最后对决，两人打爽了，观众也看爽了，毫不留情，拳拳到肉，真的太过瘾了。这里不能过度剧透，你看完之后一定会认同我的看法。最后我想说的一点是，我不希望标人成为中国武侠最后的绝唱，中国武侠绝不能止步于此，应当代代传承。他所诠释的武侠精神，是孤身一人时敢于挥剑的胆魄，是身陷泥泞时不肯服输的勇气，是遍体鳞伤后敢于再来一次的执拗。从某个方面来讲，每个人都能成为自己的武侠。希望标人这么优秀的纯正武侠片能被更多观众看到。